现在要问江爷爷心里头最惦记手机里翻来覆去刷照片的那个小宝贝是谁，答案绝对让你眼睛跌碎一地。不是咱们大姐福宝，也不是双胞胎辉宝瑞宝，而是那个刚出生没多久连名字都还没定下来的小师妹。对，你没听错，眼睛都睁不太利索的小肉团子，直接把我们见惯了熊猫界大风大浪的江爷爷给拿捏得死死的。你说这事儿离谱不离谱？这小家伙亮相才几天啊，就把宝家族的成长记录给刷了个遍，简直是开挂来了。就说那次体检吧，2个月大，第10次体检的时候，体重直接飙到快5斤，6月9号才213克，短短2个月，数据往他3个姐姐同期100，那根本不是一个量级的纯的降维打击。熊猫幼崽圈的内卷天花板算是让他给坐实了。当时全网姨都在开盘，猜这4公主以后是复刻福宝的社交名流路线，还是学瑞宝当个岁月静好的佛系小仙女，再不然就跟辉宝一样成为爱宝乐园新一代的拆家小能手。结果呢，人家小师妹压根儿不走寻常路，出场设置直接把撒娇这个技能点给焊死了，那粘人劲儿感觉是从娘胎里就练就的绝世神功，毛都没长全呢，就晓得怎么把自己的小脑袋往江爷爷的胳膊弯里钻，找个最舒服的姿势睡的那叫一个4仰8叉，把我们江爷爷哄的哟，脸上的褶子笑得跟绽开的菊花似的，嘴角就没下来过。后来更是绝了，江爷爷一边要打扫卫生，一边还得单手抱着他，你敢想那画面吗？老爷子一只手挥舞的虎虎生风，另一只抱着娃的胳膊稳得跟焊在身上一样，愣是1秒钟都舍不得撒手。这场景谁看了不得说一句，完了，这老爷子彻底栽这小丫头片子手里了。你以为他只会对着人类卖萌，格局小了家人们，他对付自己亲妈爱宝那才叫一个专业，简直是重量级选手。刚出生那会儿，他就是个行走的嘤嘤怪，只要眼睛是睁着的，就必须得有熊抱着。你要是不抱，他立马给你开个人演唱会，那嗓门尖的，感觉整个爱宝乐园的玻璃都得跟着共振。硬是把我们经验丰富的艾女士逼出了熊猫界独一份的3条腿跛行式带娃大法。啥意思呢？就是爱宝得用嘴叼着或者前爪抱着这个小祖宗，然后用剩下3条腿一瘸一拐的去吃饭、喝水、上厕所，那场面又好笑又心疼。可你仔细看就会发现，爱宝有些时候和江爷爷还真像，就他俩带小师妹这个时候，是不是有一点屏幕前的姨姨们直接笑不活了？这叫啥？这就叫会哭的孩子有糖吃。小师妹算是把撒娇这门艺术给研究透了，把亲妈折磨得快神经衰弱，但偏偏爱宝又心疼的不行。现在就算江爷爷特意给爱宝放风时间，让他去外场溜达溜达，他都心不在焉的啃2口最爱的竹子，就跟完成任务似的。一双眼睛老是不自觉的往内舍方向瞟，懂的都懂，当妈的那颗心啊，全挂在那个会撒娇的小祖宗身上呢。所以每次出门放风时间都贼短，急急忙忙炫几口饭就撒丫子往回跑，生怕回去晚了小祖宗又在那儿作妖。这母女关系算是被小师妹给玩得明明白白。最让人破防的还得是那个名场面，那天江爷爷进内舍看他们娘俩，爱宝正抱着小师妹打盹呢，一听到江爷爷的声音，立马起身就往门口走，去迎接他的老父亲。剩下小师妹一个熊，眼睛都还没完全睁开呢，整个一涉世未深的小毛球就那么趴在地上歪着小脑袋，但他知道妈妈的亲人就是自己的亲人。一听到江爷爷那熟悉的温柔的呼唤，这小家伙跟突然通了电似的，立马启动了小马达。爬到一半，小胳膊还被自己圆滚滚的肚皮给压住了，动弹不得，急得在那哼哼唧唧，那小模样委屈的像是被全世界抛弃了。江爷爷哪受得了这个啊，心疼的赶紧蹲下去想扶他一把，结果你猜怎么着？这小家伙更来劲了，使出吃奶的力气，一个劲儿的往爷爷的手边拱，最后一头扎进爷爷的手腕里，直接把人家的手腕当成了自己的专属枕头。这一套行云流水的操作，直接把江爷爷整不会了，脸上的笑容就没停过，嘴里还不停念叨着：“哎呦喂，我们小宝贝最乖了。”那语气温柔的能掐出水来，不知道的还以为在哄亲孙女呢。更绝的是，这小不点好像还能听懂人话。江爷爷随口逗他一句，翻个身给爷爷看看，他还真就扭着一身小肉球，咕噜一下翻了过去。翻完了还仰着小脸，一副快夸我呀快夸我呀的得意表情，这互动感，这智商简直逆天了。姨姨们都说这哪是把江爷爷当饲养员啊，这分明是当亲爹在黏糊，不，亲爹都没这么宠的。要我说啊，小师妹大概率是个外甜内野的反差小辣椒。
既有粘人讨喜的软萌，又有不受管束的小脾气，这种反差感才更有魅力。吃你个头！不得不说，宝家族这基因是真神奇，生出来的每个娃都独一无二，自带光环，也难怪能圈粉这么多人。说了这么多，你最看好小师妹走哪条路线？评论区聊聊呗，咱们一起蹲个后续。好家伙，谁说熊猫界的狐妹子基因是传男不传女的？你以为爱宝乐园宝家族的特产只有反骨和叛逆吗？那你可就大错特错了。因为2026年那个被全网一盼星星盼月亮盼来的小师妹，居然是个天选狐妹子。才刚刚2个月大的小师妹，发育速度就远超3位姐姐同期水平，体重一路狂飙将近5斤，实打实的熊猫界成长学霸，吸收能力在幼崽里堪称天花板。本以为他会复刻姐姐们调皮捣蛋、不服管教的混世魔王路线，谁也没料到这位小奶团子直接解锁了满级撒娇技能，靠着软乎乎的小动作、粘人的小性子，把江爷爷、宋爷爷、中方王屏风、奶爸还有妈妈爱宝全部拿捏，成了整个爱宝乐园的团宠天花板。最让人暖心的还要数江爷爷日常进内舍探望母女俩的瞬间。小师妹独自趴在地上，歪着小脑袋，慢悠悠琢磨自己的雄生大事，一副岁月静好的慵懒模样。小师妹一听见这熟悉的声音，立马跟装了小马达似的，急急忙忙就循着声往前咕涌，那小短腿使不上劲，只能在原地画圈圈，急得哼哼唧唧。江爷爷一看这架势，心都软了，赶紧凑过去。小师妹就像找到了救星，拼命往爷爷身边蹭，最后干脆一头扎进爷爷的手腕里，拿人家当枕头了。这画面把江爷爷拿捏得死死的，笑得满脸褶子都开了花。更离谱的是，小家伙还会听指令，江爷爷逗他翻个身，他就真的扭着圆滚滚的身子打个滚，这互动感简直绝了。粉丝一亿们都开玩笑说，这怕不是把江爷爷当成亲爹了吧？其实啊，小师妹这狐妹子属性是娘胎里带的，刻在骨子里。早在她毛都还没长齐的时候，就特别爱把小脑袋枕在江爷爷的臂弯里睡觉，搞得江爷爷是彻底沦陷，甚至发展到一边单手抱着她，一边清理卫生的地步是1秒钟都不舍得撒手。对外是撒娇精，对她亲妈爱宝那更是重量级。刚出生那会儿，她就是个行走的嘤嘤怪，只要醒着就要求抱抱，逼得咱们艾女士是走到哪儿掉到哪儿，甚至被逼出了熊猫界独一份的3条腿跛行带娃名场面。都说会哭的孩子有糖吃，小师妹这是把撒娇的精髓给玩明白了，愣是让经验丰富的爱宝带她带到几近崩溃，偏偏又爱得不行。现在就算江爷爷安排爱宝去外场放风，他也是心不在焉的，坐在餐台上啃竹子都像在完成 KPI， 眼神还时不时往内舍通道口瞟，姨们都懂，这心里是惦记着家里那个嗷嗷待哺的小话痨呢。所以爱宝每次出门溜达的时间都不长，着急忙慌炫几口就往家跑，生怕小祖宗又在开演唱会了。这母女关系，爱宝属实是被小师妹拿捏得死死的。不过你以为她只会撒娇卖萌，格局小了。这小家伙还是个行走的音效包，面对江宋2位爷爷和中方专家王屏风奶爸，人家能瞬间切换4种声线，从嘤嘤奶叫到嘎嘎哑叫，再到哞哞牛叫，偶尔还给你来段野狼啊呜，简直是猫界行走的 BGM 音效包。之前王屏风奶爸给他体检，他就特别给面，任由王奶爸在手心里翻来覆去的检查，全程乖巧配合，嘴角还带着一丝丝微笑，把王奶爸的面子给得足足的。可时间一长，小家伙不耐烦了，脾气一上来，张嘴就是嘎嘎的烟嗓鸭叫，那穿透力差点把王奶爸都给整蒙圈了。咱就说这个可盐可甜、乖巧和小脾气自由切换古灵精怪的小四妹，任谁都没办法抵抗这份可爱暴击。除此之外，小四妹的镜头感也是与生俱来的天赋，每次面对镜头都十分从容，不用刻意引导就能摆出乖巧可爱的姿态，妥妥的天生小明星胚子。现在全网姨姨们都在热烈讨论，开启押宝模式，猜测小四妹长大之后的性格走向。一部分人笃定她会延续当下的撒娇狐妹子路线，长成一位温柔甜美的绝世小软妹，靠着超高情商继续征服所有人。还有一部分网友预判，随着慢慢长大，小家伙会出现基因返祖现象，解锁福宝、瑞宝、辉宝同款反骨属性，摇身一变成为爱宝乐园新一代调皮小魔丸。在我看来，小四妹大概率会成长为外甜内野的反差小辣椒。表面是温柔懂事、擅长撒娇卖萌的暖心小宝贝，
骨子里藏着宝家族代代相传的叛逆与灵动，既有粘人讨喜的软萌一面，又有不受拘束的小性子。不得不感慨，宝家族每一只熊猫都自带独一无二的闪光点，也难怪能俘获这么多网友长久的喜爱与守护。不知道屏幕前的各位姨姨更看好小师妹哪一种成长路线？不妨在评论区留下你的猜想，一起坐等小师妹解锁更多有趣的成长名场面吧。全韩国最金贵的小公主已经第10次体检了，小师妹是真给妈长脸。小家伙往秤上一趴，乖乖，2476克，快5斤了。这体重飙升的速度简直离谱，江爷爷脸上的骄傲都快溢出屏幕了。我寻思这吸收能力也太逆天了吧，是把妈妈的奶水当10全大补汤喝了吗？眼睛也睁开了。虽然现在看世界还是自带10级磨皮滤镜，模模糊糊的，但那小模样已经能看出来是个绝顶的美熊胚子。身上的毛越来越厚实，越来越像咱们花钱都买不到的那个正版熊猫玩偶。最好笑的是啥呢？是王屏风奶爸检查了半天，一本正经的得出个结论，性别没变，还是个女娃娃。我直接笑出声，这是什么可可爱爱的废话文学？难道长着长着还能中途变性不成？离谱！江爷爷抱着小外孙女那个得意劲儿，嘴上还不停的夸，说这小丫头能长这么壮实，活力这么好，全是他妈爱宝的功劳。人家已经开始解锁新技能，2条小短腿在后面使劲蹬，小屁股一拱一拱的。江爷爷在旁边看得着急，恨不得自己上手帮他爬，嘴里碎碎念个不停，活脱脱一个场外指导。哎呀，宝宝呀，你这胳膊被自己压住了，快抽出来呀！你看你那后腿蹬得多有劲儿，前腿倒是配合一下呀，使劲儿。那粉嘟嘟的小爪子就在那瞎扑腾，小师妹好像真听懂了，也不知道哪来的一股劲儿，那条被卡住的小前腿嗖一下就给拔出来了，翘起那个粉嫩的小脚底板在那儿晃悠。江爷爷直接被他逗乐了，指着他说：“你这小家伙，别着急，再过几天你就能学会翻身和匍匐前进了。到时候满屋子乱窜，你妈跟在屁股后面追都追不上你。这小丫头才多大点啊，浑身上下全是戏，天生的女明星，太会了。”不过话说回来，这边小棉袄暖心暖肺，那边他亲妈可是把江爷爷愁坏了。咱爱宝女士最近闹情绪了，开始绝食抗议了。为啥呢？因为她最爱的大笋孙断供了。这换季对别的熊猫来说可能就是换换口味的事儿，但对咱们爱宝这位笋孙鉴赏大师来说，简直比天塌下来还难受。你想想，让你连着45天顿顿吃满汉全席，突然有一天给你换成窝窝头，你能乐意吗？爱宝现在就是这心情，看啥都不顺眼，脾气一点就着。江爷爷是谁呀？那是把他从小土豆一手拉扯大的亲爹，这丫头撅个屁股他都知道要干啥。眼看亲闺女要绝食，可把他心疼坏了，二话不说，一大早就冒着雨从山里弄来他以前最爱吃的那种嫩竹叶，就为了给他能吃上一口。这里必须给你插播一个冷知识，这种小竹子可不是什么普通货，不是谁想吃就能吃到的。这是当年爱宝生病没胃口，江爷爷满山遍野给他找来的病号特餐，相当于咱们人类发烧吃不下饭，有人专门给你熬了那碗你胃口的白粥，是烘饭的终极杀手锏。所以这次江爷爷也信心满满的把这捆特供往爱宝面前一放，心里估计都盘算好了，丫头你看，你最爱的那个爸爸给你摘来了，快尝尝。结果呢，咱爱宝女士的反应绝了，她就那么高贵冷艳的凑过去，用她那金贵的鼻子轻轻那么一闻，然后嗖的一下就把脑袋扭开了，脸上那个嫌弃的表情，我隔着屏幕都读懂了她的潜台词：啊爸，我的笋呢？拿这堆破叶子糊弄本宫，你是不是觉得我傻？爱宝在竹子堆里挑了又挑，拿起一根又放下，后来把江爷爷准备的竹子直接用手推开了。江爷爷一看这招不好使，当场就懵了，开始在旁边苦口婆心的劝爱宝呀，不是爷爷不给你笋吃，是真的没了呀，天太热它不长了，我能有啥办法吗？你都连着吃了45天了，咱换换口味行不行？这个也很好吃的，你以前最爱了。你看这场景，一个是被宠坏了闹脾气的挑食公主，一个是在旁边操碎了心的老父亲，又心酸又好笑。但最神的是啥呢？爱宝这边在食盆前闹绝食，可一扭头看见自家小崽子当妈的那根弦立马切换的明明白白，该喂奶喂奶，该舔毛舔毛，把当妈 KPI 给你整得明明白白。对外是挑3拣4的傲娇小公主，对内是母爱爆棚的满分妈咪，这角色无缝切换。小师妹也在爱宝的怀抱里享受着母爱，跟妈妈玩得很开心呀，妈妈又亲又啃的，简直没治了。
小丫头鼻子好像变黑了一点，两边鼻翼都黑了点，但要整个鼻子都变黑还得3个月呢。所以说爱宝这个熊就是个极被宠坏的挑食小公主，和100分尽职好妈妈2种身份于一体的矛盾综合体。而江爷爷呢，一边被大女儿的臭脾气气得直跺脚，一边又心甘情愿地跑前跑后给她找吃的，还得兼顾着照顾小外孙女。这一大家子真是又温馨又好笑。说到这儿，我就特别想问一句，你们说爱宝现在这有恃无恐的小脾气，是不是纯纯被2位爷爷给惯出来的？评论区聊聊呗。